Sky 和 China Blue 成军20周年的演唱会，昨天晚间在台北小巨蛋热闹开唱了。数千位歌迷挤爆现场，伍佰是一连唱了55首歌曲，让歌迷一饱耳福。 牌金曲《你是我的花朵》音乐一响，引爆歌迷惊声尖叫。伍佰和 China Blue 成军20周年演唱会，伍佰一身黑白浪人装现身。 招牌金曲一首接一首，小巨蛋气氛嗨到最高点。伍佰在演唱会里一口气连唱了55首歌，四层楼高大型荧光幕更是大手笔，不但歌迷很捧场，就连伍佰自己也玩得很嗨。今天会是一个令你难忘的夜晚，我也一样。 虽然以往演唱会必备的美女嘉宾这次缺席，但上千位歌迷还是在热烈气氛下度过了一个难忘的摇滚夜晚。